是谁的心啊？嘿嘿耶！我操！哎呀！嘿！耶！我操！嘿耶！耶！我的妈！好了手，立起！耶！안녕하세요。喂哥。啊。最近家里面搞装修啊，缺点钱，借点钱用呗。我最近也没有啊，不过你装修转不开的话，可以试试抖音钱包里面的放心借啊。打开抖音，点击我的钱包放心借，点击查看额度，最高额度可借30万，还有不定期免息活动、返现活动呢。等你那个发工资奖金还上就行了。哦，这个可以，我去试试啊。去吧，练习。すごい。李家妈。耶！我操！哎西！李家妈。哎呀！社会是的是秃鹰，我用漂亮的押韵形容被掠对空的爱情。乌云开始遮蔽，夜色不干净，公园里张力的背影在漫天飞行，送你的半生玫瑰在春来的黄金凋零，午夜在树枝上诡异的很安静。静静听我黑色的大衣，想不能你日渐冰冷的回忆中。我的妈！哎呀！吃饭了，大白，来，战斧牛排、烤鸡猪心、串什么虾，来，尝尝。哎，大白。